之前在藏区就有队友的车厢这样一打方向盘就咯吱咯吱的响，这种情况你要是不小心遇到了路上的黑店，你猜他敢收你多少钱？明明很便宜好修，就算回到家到 4S 店却都要收你个大几百。今天啊，我花花把带队路上这几年的车辆救援的经验全都告诉你。大家好，我是领队花花。那如果我们方向盘像刚才这样有嘎吱嘎吱的响，可以看一下减震器上面的平面轴承，80块钱换掉，立马解决。那在过减速带的时候啊，听到嘎吱一声，可以试一下把平衡胶杆套给它换掉，15块钱立马解决。那在我们平时掉头的时候呢，咯噔咯噔响，不是别的问题，去试一下把外球笼给它换掉，120块钱立马解决。那在打火的时候呢，有的时候会有叽叽响啊，大家千万别害怕，也不要紧张去修发动机，往皮带上面淋一点水，如果响声消失，那把皮带调紧一点就可以了。一踩刹车的时候呢，吱吱响也不要害怕，不要花钱去修刹车，可以试着在安全的地方停车，给它急踩一个刹车，1毛冤枉钱都不用花，直接解决问题。如果遇到以上问题啊，实在你不想麻烦，不想按照花花教你的这个办法去解决啊，有一个好办法，咱们可以直接换一辆新车啊。